你是不是故意来的？老王，哎，你还想跑，老王？啊，我有好久不见，你吓我一跳。呀，微微呀，你还认识我？我差这2000块钱会给你的。我今天不是来找你还钱的，你欠了5年，我也没打算要了。我看你最近混得挺好的吧，这山茶山呐、山体水库都承包起来了，对吧？所以说花了很多钱，现在钱一直不够用。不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，不够用。那行吧，这样子，你这水库给我调一天。可以你要有心想还，你老早就还了。我会2000块钱，你会偷5年？有道理。那明天你和我们就没债了。没债，没债，没债。我先去钓鱼啊，钓不到也算我的了。啊，老王。被我吓一跳，以为我来找他还钱的。其实我是听别的同事告诉我说，他最近承包了一个这么水库，然后里面有大翘嘴、大草鱼、大鳊鱼。其实我来之前已经打听好了，所以今天特意来钓他的鱼。看来是有备而来。走，我们先去钓，不管大小都带回家。他说飞失败了，飞来，好哇，这一个接口打得漂亮，哇，这翘嘴可以，这。应该值个30块钱，那我们这2000块钱是不是就还有一个1700啊？不对，1970，来下货，漂亮吧？看你能钓上几条鱼，还不吃？哎，来了来了，终于我，这不又回本了吗？这什么鱼啊？上来吧，小宝贝。你还跟我犟，这不又回本了一丢丢吗？哇，刺口有点深呢。20块钱啊，现在我们回本了，还有个1900多块钱，还差个1900块钱。来下我，像我每次上了鱼之后，特别的能喝水。不过我有个问题，特别好奇，我很想问一下钓友们，就是如果在野外垂钓的时候有异性的情况下，你们怎么解决上厕所的问题？这是我一直想不明白的问题。没口，我们又逗一下啊，因为这个翘嘴是攻击性的鱼类，它一看到有动的饵料在下边的话，它就会咻追过来，然后接住，然后终于，反正我是这么理解的。来了，终于又来，漂亮，你逮上鱼了！哇，这翘嘴打连发，怎么来个又是不值钱的玩意儿？这不离那2000块钱越来越遥远了。今天这老王不是赚大便宜了？哼，哇！不过这鳊鱼的皮毛很漂亮，来看，那鳊鱼好看吧？来，赶紧下货，我们抓紧时间。为什么一个钩子要挂两个饵？因为钓小鱼不值钱呀、啊。这个这样就防小鱼去吃，知道吧？我们要钓它的大货，不然我们这2000块钱怎么能回本？你说是不是？继续走你，大鳊甩起来。biu， 好到位。老王，我又来了，现在怎么收费啊？好久没来了。哎，兄弟，不好意思，这两天这个鱼不好钓的。为什么？那女的不在钓啊？鱼前几天他们取掉。鱼取掉了？哎，取没鱼。过几天办了鱼以后，我再通知你。这不愧是老王养的鱼啊，他吃口都这么赖皮，点一下，点一下，点一下，他就不爽快的给你吃。不愧是什么样的主人养出来什么样的鱼，就像这个老王欠我钱一样的。来了，终于我漂亮，哈哈，又来了。咦，我说吧，这个翘嘴大连发，来吧，小宝贝，漂亮，来呀，又一尾。哎，哎，还在钓啊？对呀。嘿，你管我，我要钓到我，反正你又没有。哎呀，都是你，你是不是故意来的？这个鱼是我养的。不知道，我就怀疑那鱼是不是你故意弄给我弄掉的？你赔我那条鱼，我不管。我看看你钓多少了。不是，我这怀疑你这水库到底有没有这么大的鱼哦？有啊。那我得钓一天。就钓这几条，微微。啊，你把我刚刚弄跑的那条鱼赔给我。那条最少值50块，你还给我。你这几条鱼怎么搞？这些人带回去哈，我们的事情到此结束。不是，老王，你听我说，你就那个，要么这样子，那个今天你再多加一天给我，行不行？不行，这个多好的事啊！这老王太过分了，
本来一天下来就钓了一二三四五六条鱼，他给我弄跑了一条大翘嘴，但那条翘嘴也那值50块钱，还能回来一点点，这个赖皮娃。对，哎，两块花的不值啊，你被老公坑了。嘿，那你就不知道了吧？其实我来的时候，昨天我已经打听过了，他把鱼都取掉了，我知道没有鱼，只是给老王一个台阶下，这样大家以后相见还能做朋友，你说呢？对。